大帅，走吧走吧，进屋了进屋了。外面下雨打雷，还留恋这瓢泼大雨的外面。刚给大帅插完尾巴，他不愿意搭理我了，一插尾巴就有点生气。英俊，英俊，别闻啥呢？哎呦我去，还闻陶醉了。你咋还倒下了？都进屋，咱们好不好？嗯，大帅，这雨多大呀？进屋进屋，好不好？胡彦俊刚才都进屋了，然后他可能担心你，完了又跟我出来了。英俊就是这么的重情重义。你不害怕大雨砸棚的声音呐？关键还有打雷呢，闪电。你看，打闪了。走吧，回去吧，带着你那个骄傲的小尾巴。英俊，你干啥呢？英俊还玩纸箱子了。这我从外面拿进来一个纸箱子。喊着大帅尾巴就会动弹。大帅，我去，你直接答应了。你瞅小尾巴，颤颤悠悠的，嘚嘚嗖嗖的。虽然小尾巴长得不起眼儿，但那也是你的象征。哎呀，走吧，大帅。走。也没带木梳来，挠的也不舒服，是不？走回去吧，拿木梳给你挠啊，好不好？英俊哪去了？我就知道你钻这里去了，害怕不？深不深？敢不敢跳出来？出来了。跳出去吧，看到那个口了。哎呦我去，你就是搞破坏的。这箱子本来是想给你们做窝的，但是不敢拿进来，拿进来肯定都被你们咬坏了。这今天下雨了，我这没办法，就拿进来了。拿进来估计这箱子就活不到明天，都得被你们弄坏了。我不管你们了，你们要不进拉倒，我进屋了。英俊进屋吗？倒是雨点越来越小了，你们不害怕，你们就在这阳台待着吧。大胖虎，哎呀，胖虎有点吃醋了，光在外面陪着大帅，陪着英俊，不回来陪着这个灰色的北极熊。你这大身板子还用陪呀？只有你吓唬别人的份儿啊！好像可能害怕打雷，跑到这地方蹲着来了。这地方离母猫近。好像，哎呦，这胖虎，你别在底下拱啊！手机给我拱掉了。看偶像这个小嘴唇儿，这小嘴儿，嘿嘿。哎呀，你在我身上蹭完就倒，这是典型的碰瓷儿，是不？胖虎，哎呀，你瞪我干啥？我给你挠挠，来，挠挠，也是挠，也是不太解痒痒，